在最近的国庆期间，并没有看到之前广泛传播的关于003型航母福建进行首次海试的情况。这艘8万吨级的电磁弹射型航母的进展，与许多网友期待的进展相比，似乎还需要一段时间。不过，近日互联网上突然传出一条震撼的谣言，有人指出江南造船厂和大连造船厂分别举行了某型航母的启动仪式，其舷号分别为20和21。这对于关心中国海军航母装备动态的军迷们来说，无疑是个好消息，立刻引发了众多网友的关注和热议。有关中国计划建造2艘核动力航母的消息，对于一些十分关注中国航母军备的人士来说，实际上并不意外。早在此前，外界已多次报道称，中国的第4和第5艘航母分别在北方的大连和南方的上海开工建造。这2艘航母都计划采用核动力，并且将主要装备歼35舰载机，主要对标美国最先进航母，确保他们在航母竞争中具备与美国福特级核动力航母一较高下的实力。而官方似乎对此也不是安全没有一点暗示。此前，大连造船厂曾订购一个模型，并在一场重要的庆典仪式上，与会人员使用手机拍摄并在互联网上分享。这个模型是为舷号20航母定制的，其等比例缩小的舰岛和没有烟囱的布局引起了军迷圈的广泛讨论和兴奋。可以说，对于005核动力航母，中国海军没有打算要隐瞒，唯一的问题是，大多数人此时都认为会开建1艘核动力，而不是一下子同时2艘。然而，大连造船厂发出模型不久，江南造船厂也开始在其官方社交媒体账号上发布了正在建造中的新型航母的首个部分的照片，也被称为20号航母。这一发布引发不少的疑问，似乎南北2大船厂都在竞争舷号20航母的合同。对此，美国的军方分析似乎为我们解答了这个疑问。根据美军界情报分析人士的观点，中国正计划建造2艘10万吨级核动力航母，采用003型航母电磁弹射技术，这使得他们具备了与美国的福特级核动力航母相媲美的能力，成为中国海军未来航母的目标。这一计划包括北方的大连造船厂在2024年初率先分段建造1艘，而地处长兴岛的江南造船厂也将同时开始建造，使2030年前将至少装备中国海军2艘核动力航母。启动仪式曝光，美军情报界的分析近期得到证实。最近，一条备受关注的消息最近开始流传网络，它发布了关于舷号20和21航母的消息，并且表明江南造船厂和大连造船厂分别举行了建造启动仪式。消息的最初来源于凤凰网视频中的凤凰全球观察团，发布于9月28日，时长6分10秒，标题为004和005两艘10万吨核航母同时开建，会有哪些期许？报道指出，江南造船厂和大连造船厂相继举行了某航母的启动仪式，这2艘航母的舷号分别为20和21。值得注意的是，这2艘航母都没有烟囱，这被专家认为是核动力航母的典型标志。这一事件似乎验证了美军情报分析的先前观点。关于这2艘航母，它们都将采用新结构。根据目前的一些资料，通过对比可以看出，新型核动力航母与18号福建舰在结构上存在明显的不同。首先，新型航母的升降机布局进行了调整，不再采用18号福建舰的右舷舰桥前后各1部升降机，而是在左舷增加了1部升降机。这一改变大幅提高了舰载机的调度效率。此外，新型核动力航母拥有更宽大的飞行甲板，这意味着其排水量一定会超过10万吨级。这使得在核动力的前提下，中国新型航母具备了与美国海军航母竞争的全球竞技能力。另外，新型航母的电磁弹射器布局也有显著变化，虽然仍然使用3座电磁弹射器，但与18号福建舰不同的是，新型航母的舰首的2座电磁弹射器已经改为向外倾斜设置，而不再向内倾斜。这一调整创造了一个敞开的锐角空间，减少了彼此之间的可能干扰，有利于舰载机的安全运作。这些结构上的不同之处凸显了新型核动力航母在性能和功能上的升级。配置方面，外媒分析，新型核航母虽然装备了先进的舰载机如歼35，它仍会配备一定数量的弹射板歼 15T。 从性能方面来看，歼 15T 相较于歼15有了空前的提升。
它的光电传感器全部升级为新一代产品，提高了红外被动探测能力，翼尖挂架换成了新型霹雳10红外空导弹，提升了格斗能力。霹雳15和另一款超远程空弹也进行了火控适配，借助新的高性能 AESA 雷达，该机在中远程空对空作战方面取得了巨大的提升。这些具体例子凸显了新型核动力航母在电子设备、雷达、舰载机性能等方面的显著升级。新型核航母的舰岛分成了3层，而且整体尺寸相较于福舰舰大幅减小。与美国航母不同，它的舰岛采用高度集成的方式，没有各种电子桅杆，这得益于中国电子工业的发达，能够将各种雷达设备集成在舰岛内，提高了隐身性。此外，新型核航母采用了大盾加小盾的雷达布局，表明它同样重视防空力量的建设，具备了很强的对空搜索警戒能力。配合使用空警600舰载预警机，中国海军舰载航空兵弥补了短板。应该说，如果2艘航母同时开建的这个传闻属实，那么中国的航母建设规划正在逐渐清晰。从目前航母数量来看，中国已下水了3艘航母，包括2艘6.5万吨的常规航母和1艘8万多吨的超级航母。而中国未来航母规划，尽管官方未明确公开航母最终数量，但军事专家普遍认为，中国在2030年将拥有6艘航母。唯一这一概念才能满足国家利益和国防需求。这一观点与美国媒体观点的观点不谋而合。美国媒体1945预测，中国未来几年内可能会拥有总共6艘航母，其中包括4艘常规动力和2艘核动力超级航母。这意味着，中国需要计划在未来6年内建造并服役3艘新航母。而关于核动力航母，普遍观点认为，中国将在完全掌握核反应堆技术后开始建造核动力航母，这可能会在004型航母投入使用后发生。也就是说，福建舰之后还会有1艘常规动力航母。更具体来说，19号航母常规动力10万吨，21号航母核动力10万吨。总的来说，中国海军要在2030年之前拥有4艘常规航母和2艘核动力航母。毫无疑问，届时中国将拥有一支现代化的航空母舰队，分别在南海、黄海、东海、印度洋部署。在印度洋将保持常备的航母舰队，以维护中国的海上贸易航线；在黄海、东海的常备航母舰队则直面美日舰队的威胁，南海的常备航母舰队则专注维护中国领海的一切权益。可以说，随着中国大力发展其航母舰队，在亚太地区解放军海军将拥有前所未有的远程投射能力。